品新兵，请看新兵进行曲。我们的最佳男子汉徐亨为我们带的大眼睛。啦啦啦啦啦啦，嘿嘿嘿嘿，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。我可以不知道，我可以不知道你的名和姓，你的名和姓，我不能不看见你的大眼睛。我从来不明白，我从来不明白命运是什么，命运是什么，似你一相逢从此不寂寞。你的眼光似乎对我诉说，好时光千万不要蹉跎，不管你心里是否有个我，我永远为你祝福，为你快活。我可以不知道，我可以不知道你的名和姓，你的名和姓，我不能不看见你的大眼睛。嘿嘿嘿嘿，巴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啦。与谁是 K 歌王？我是 K 歌王。首先介绍我们的统统哥，是你，亨哥，以及我们的爱晨，还有队长统统。紧接着我们来介绍我们的元浩队，有我们的元浩，以及星星姐，还有我们的林兆宇。天哪，这集真的是千呼万唤始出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这集实在太棒了，怎么千呼万唤？你看我们亨哥的架势，真的。我们上次跟亨哥碰面的时候是在第42届的金钟奖，对对对，我们一起演戏的嘛。是是是，你有儿子，我有爸爸嘛，我们在一起。他也是爸爸，他是父与子吗？啊不，我是演隔壁村，他是隔壁村。那个时候开玩笑，我们三个就配合得非常好。而且你知道我们演的是歌舞剧。可是今天你们正是敌对的哦，开玩笑，我正是了解吧。但是我今天对这个我们那个领导员有点意见。你那个发型为什么要学我？哎，我这比较帅，我以前就剪这个头发，你看了我发型学那个头发。哎，亨哥真的好显示他发型学学你，我以为他是身材学你。而且你们就不了解了，而且你们知道吗？我现在瘦很多了啊！如果在我演那个娘家的时候来的话，我告诉你，我们俩就有点 K 歌了。不过说真的，你们今天虽然有昂辉请在，我们没在怕的。哎呦，漂亮！你们有什么请跟炮的讲？我们呢有专业的实力，哎，良性竞争是很好，但是不要互相攻击，好不好？是，是的，好，我们第一组请就位，请就位啊！哎呦，亨哥是演艺界里面有高凌风大哥之称的呢，是是啊，你风接快一点，我高凌唱的吓我一跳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好了，两位请看清楚了，好，第一题的题目，亨哥加油，加油。元浩，你在干嘛啦？这我盲听，你怎么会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他没有上来也是对的啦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对台语不太了解，但是我了解。好，来来，这个歌其实很简单的，歌名叫什么？那个我可以直接讲了吗？可以，请说。好，盲听。哎呀，答对。请问怎么唱？盲听也在。梦里的了解，梦真心，梦未来，梦天的知，梦你的了解，梦天永远疼惜，失落伤心。答对 ，yes。来，是我了。为什么这次？其实我告诉你，星星姐跟你配在一起是有原因的。怎么又来了？今天星星姐就是来压制爱晨，因为星星姐其实也是实力派。哎，我不会让你喽，星星姐。真的。然后今天呢，不管是谁先站上那个舞台，观众都有耳福，好不好？哎，实力派的要来了，专心大家，星星不要注意了。来，哎我。
当实力派碰上实力派，两人你争我夺，到底谁能够成功的站上胜？实力派的要来了，专心点，大家请不要注意了，来，哎我，这什么歌啊？加油！新的歌吗？可以讲吗？齐心姐，请告诉我们全部观众朋友这首歌的歌名是……寂寞寂寞就好。耶、yeah! oh! ！这么新的歌你会？李的新歌，小看我了。请问怎么唱？我寂寞寂寞就好，寂寞就好。这时候谁？恭喜你，好听的答对一样。哎，我阿母我跟他得导游呢，哎呦，厉害了！而且我发现两边都不一样哎，徐恒大哥唱歌是非常有男子气概的。对，哦，一段跟你公公你很像，他以前年轻时立的腿在公公。我他妈你连爸爸都不知道。喂，今天不是跟妈祖七祖刘海公？哎呦，道远唱的不错。哎，你要跟你好好的发挥。好了，没问题，没问题，对不对？我们其实有好几期观众朋友有，对他们来信有说，好几集没有听到你表现。对啊，哎，我刚讲来信，你还给我答话。你写对了，谁给你写信的？我也相信嘞。现在全部都网络的时候了哈，真的。你刚刚讲来信，他答对了，是因为他配合你，你知道，他这个真人算不错了。他你基本上是，你们是敌对的，你们是敌对的。你们要不要让你们两个搬动一起？你他们两个真的是敌对，感恩你。我一直觉得我们是一个 team 的。有些人他的同类会比较同敌人的，真的。喝完了，喂，来。要分清楚，好不好？好，发挥实力，发挥。我跟你讲，哎，你买今天，你现在请来的力量，你该讲啊。我请来的。你不要被他诱惑。好，那么我们赶快好了，因为我也不知道要看哪里了。紧接着下来，这一题的题目是。哎呦！哇塞！哎呦！是啊是啊，导员做的不错。你的先跑上去，造就了彤彤站在我旁边。啊，你好，你起啊，你好，你起啊，你好，你起啊，你起的，我也是爱家家嘛，赚到了，对不对？多赏心悦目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来，林大远，请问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呢？把悲伤留给自己啊？请问怎么唱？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，你的美丽让你带走。再没有快乐起来的理由，把我的悲伤留给自己，你的美丽让你带走。我想我可以忍住悲伤，可不可以你也会想起我？哭了，哎，没办法哦。林导演，恭喜你，答对一 yes。林哥，林哥，我款你先卖啊！你到底想要回去唱歌还是要演戏啊？其实我说实在，我两样都不太。如果你说要主持，就不要说出来。加油啊，姚元浩！来来来来来，哦，这个难缠啊！哦，加油啊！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是歌的，哎呦哎呦，请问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金星哇转，再掌声鼓励啊！恭喜你答对，请问怎么唱？我手心画金星，最好我来替你抓紧。我
手心里的爱情，压力压力，我手心我的真心，最后我来一张纸情，感动天注定的爱你心。元浩，恭喜你答对！ Yes。 紧接着下来，这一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到我唱了啦，观众都在期待。好耶！这是什么歌啊？你确定吗？站上去，这首歌是你的成名曲了，站上去就对了。你没有把握，你还站得那么快，你来，艾辰，我先站着，别动，别动。来，星星姐这边请，艾辰。请告诉我们全国观众朋友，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这是一首很经典的歌，王菲，我愿意。我记得是王菲的，不是吗？王菲没错啊。好，接下来，哦哟，星星姐，请上台。我可以上台。是艾辰，是你成永垂不朽，怎么会是我愿意呢？哎呀，里头的歌词有个永垂不朽吗？有什么东西？星星姐，请告诉我们全国观众朋友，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著名的王菲的《红豆》。哎呦，红豆，红豆，这两首歌很接近。红豆嘞，红豆就是真的意思啊，真的真的。请问怎么唱？有时候，有时候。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，相聚离开都有时候，没有什么会永垂不朽。可是我有时候宁愿选择留恋不放手，等到风景都看透，也许你会陪我看细水。这首歌真的是很经典，你不出唱片，你不唱那边可真的很可惜。星星姐，恭喜你答对，你唱过了，我还没啊。哎呀，他被我所诱惑，今天穿这么漂亮，没站在台上。其实今天就这样，导演给彤彤一次机会，让他穿着这身衣服站在台上，对，跟所有的观众朋友们造福一下。干嘛要给他机会？来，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星星姐，恭喜你。来，可以站回来了。你看，可以看嘛呀？你还是金鸡侠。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哎，你这就不对了。你不是想要让给他吗？不，我已经让了一下了。这个歌你真的知道？真的知道。会吗？这歌蛮难的。蓝又时的秘密。哦，哎呦，连这个歌他都知道。请问怎么？唱，我们的爱情是秘密，不能成立。就算我爱你，也不能够说明。他在你身边逗你开心，我只不过让你歇斯底里。你就让我们的你一起秘密，我们的事情说好不提起，让我们都能够清醒。你和他是不。请你好听的答对一页，又来到了命运的青红灯办呢。对啊，元浩哥，那请你多提拔了。徐恒叔叔，请你加好好加油。徐恒叔叔，他在叫你啊，叫叔叔。徐恒叫我叔叔，叫你啊，你别忘了。加油！对，来，哎，紧接着下来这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哎呦，哇塞！你干嘛停掉？现在怎么样啊？不，你站上来就站上来，你再下去干什么？你熟这首歌好熟，给徐恒大哥唱。因为我心里面在犹豫，他是张学友还是刘德华的歌？啊，这个歌其实我真的知道，但是我希望那个我们裁判啊，阿航，我是模仿。你可以，你要模仿。
仿。我说真的，今天 我们只怕学院大哥你不模仿，真的，我们是求之不得。对，老师说今天要带来四首，我告诉你，你求之不得，很多有台的都求之我不要模仿。所以我喜欢你的想法。我跟你讲，不行不行，我们没有看过，不行啊。无论如何，我们一定要有点模仿，要有点不一样嘛，对不对？一定要的，好不好？开玩笑，我们歌唱输人家，模仿赢人家就好。所以要模仿，好，来来来，好。徐恒大哥，请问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这是国际超级巨星、国际天王刘德华带来的《忘情水》。哎呀，我以为答对，哎呀，老歌啊！过了这个通关密语之后，老师请给音乐，来了，仔细听到，在线模仿来了，好看又好笑的徐恒巨星模仿秀来喽，看官，刘德华带来的《忘》。情水，哎呀，我以为答对，哎呀，老歌啊！过了这个通关密语之后，老师请给音乐，来了，仔细听到刘德华，刘德华在线模仿来了。啊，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夜不流泪，所有真心真意，任它雨打风吹，付出的爱收不回。啊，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生不伤悲。就算我会喝醉，就算我会心碎，不会看见我流泪。就算我会喝醉，就算我会心碎，不会看见。各位请冷静一下，你动作要飞跃万里长城的歌手有争议啊。各位请冷静一下，如果我们现在问说你在模仿谁，表示我们主持人的专业度不够。请问你在模仿谁？刘德华加高凌风还有于天宇大哥，哎呦，好像吗？难道是阿哥的陈雷？我真的觉得后面那一段是有点像高凌风大哥，不，后面那个是于天，中间是高凌风。那我会觉得一开始的时候是有点像那个刘德华，没有错，完完全全是刘德华。但是有中间有第三行第二个字的时候，是我的声音嘛？不是，从头到尾都是你的声音啊！总而言之，忘情水总共四个人在唱啊。我觉得刚徐恒、刘德华、高凌风加于天，你敢看吗？总结下来就是，我们只能说徐恒大哥，你的专业度真的不够。你这样还讲我专业就不够，那个道远啊，你还不出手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到这边我们身为一个专业的主持人，就要做一个这个结尾了。对，是是是。这边呢，我们可以打上字幕，有一个横批，有没有？行云流水。然后呢？翻山越岭。然后呢？听不懂。没了，没办了。我觉得其实我要走很满，挥挥衣袖，绝对不带走一片云彩。没了。其实徐恒大哥刚做的不错，因为我们这个呢 ，K 歌王最主要的就是只要把歌答出来而已啦。对，他答对就好了。模仿的唱，模仿的像不像不是重点。而且还有娱乐效果。各位，那我要在这边宣读一件事情。是，徐恒大哥，恭喜你答对 ，yes。谢谢谢谢啊！你还记得我上次跟你讲过吗？我忘记了。不是，你记得我上次跟你讲过吗？好，我知道。你认真一点，我上次跟你讲过，我 K 歌王一定要唱一首，对，你还没唱到歌啊？今天还没啊？对啊，好，让你唱好不好？为什么没有感觉？不是，我总要跟他说说话。回来，你不要，你先讲，多担待啊！不会，我是希望如果待会你会就上去唱。是，我了解。我们这里裁判是大公无私，对，非常荣幸耶，可以跟阿庞握到手，真的是太幸运了，欣姐，感觉我也很年轻啦。那我们就来吧，来吧。哎喂，好了，来，紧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认真点爱晨。哦，这个一定对的啦。这个一定对的，因为这首歌现在是我们父与子很重要的一首歌。哦，真的吗？他有某段感情戏的时候，他会出现。请告诉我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你是我的唯一。哎，哦，哎呦，怎么唱？爱与不爱都需要勇气，于是我们都选择了逃避。爱与
不爱都需要勇气，于是我们都选择了逃避。或许你不相信，我很满意这样的结局。或许你不相信，我没有一丝的埋怨和回忆。虽然你是我的最初，虽然你是我的最终，虽然你是我的唯一。哎呦，爱晨，恭喜你，好听的答对 yes， 不错，下一组请就位。彤彤好像还没唱到歌哎。对呀、啊。彤彤今天怎么没唱到歌呢？不呀、啊，因为我也不知道。今天穿这样不方便跑了，有点别扭了。要放开来，好不好？加油！想要听你唱歌啊。好。观众朋友也想听你唱歌、啊，好不好？加油加油！真的真的。来，接着下来这一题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哎呦，哎呦，对啦 ，Yes， 这才是你嘛，彤彤。我有野猪在追杀我。喂，来，请告诉我们这首歌的歌名是什么？梁静茹的《爱你不是两三天》。哦，好听，经典。请问怎么唱？可爱。爱你不是两三天，每天却想你很多遍，还不习惯孤独街道拥挤人潮，没你拥抱。爱你不是两三天。照着游戏规则宣布一下，太棒了！我因为我觉得其实背面蛮不错。喂，哎，是的，彤彤，恭喜你答对一。好，是的，我们今天的 KTV 的歌曲呢，全部都已经唱完了。目前为止，有没有人没唱到歌的？没有，来，请到台前来。是的，今天的 KTV 唱得非常的开心，尤其呢这个欣姐跟的徐恒大哥能够来啊，对啊，我们觉得蓬荜生辉。恒哥，恒哥，你不要上去了，你站在那边，我站侧的就好，我站侧的。还没有跟全国观众朋友说一下今天的成绩，今天彤彤队的分数是四分，元昊队今天的成绩是五分。KTV 王就是我们的元昊队，掌声恭喜！我们是 KTV 王，开心。我在这边呢，我今天非常开心，就是看到这个恒哥，因为我们之前呢。金钟奖我有一段时间没有见面，对对，亨哥一直是我们我觉得来要模仿的对象，是是，亨哥也是我的。那等一下，你要唱刘德华还是要唱？不行，我干嘛？亨哥有一种男色大气，是也鬼王了。我们是文辈要学习大哥的气势，爱国气势。好了，今天呢两位来到这边非常的开心，希望下次还可以再来。最后呢，再请星星姐送上一首好听的歌曲，最赢。